康康真的很猛，他去年在东京的表现震撼了整个城市，我发誓每个玩家都想成为他。游戏和潮流嘻哈文化的碰撞越来越多。 Give it up for your world champions EDG。 我无数次梦到这种场景，我的梦能在上海变成现实吗？我坚信，只要我勤勉不懈，定能攀上巅峰。Let's go！ 我看中路哦，我有大，我有大，我有大。音乐是我的使命，日复一日，我在不断打磨自己的记忆，时刻准备着，直到有一天，全世界都知道我的名字。我会为此拼到底。我穿它，等我。Nice， 哥，我们木点玩的可以啊，把对面团灭了。这么帅，你打不？我不行，我得把编曲做完。好，你今晚要去参加 Cypher 吗？当然了，你来吗？必须的。上海，这座滨海之城，是影像与声音的拼贴叠加。Shanghai is so beautiful. I love this city. I just want to see it at night. It reminds me of São Paulo. Oh yeah, it's just like lock-in, man. 中国嘻哈的扎根深深在这儿，这里也是 battle rapping 的发源地。当我听说五位契约冠军巡回赛要来到这里时，感觉就像命中注定一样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们拿了冠军会怎么样？非常的震撼，就首先就是我们能得到所有人的认可，尤其是在自己家乡所有人的认可。但这次有很多强劲的对手。我非常敬仰五位契约的选手们，他们不停的练习，他们在舞台上全力以赴，就像音乐人一样。感受上海的节奏和律动，这里中国嘻哈的发源地。There's a rhythm to it. Veteran, it flows like music.We've come so many times. I have this feeling about Shanghai. This could be our time. My 哥一直是我的榜样，多亏了他，我才能走到今天。我想在上海主场拿下冠军，让我哥为我感到自豪。你们感觉今晚如何？你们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给 F 区里一点尖叫声！都知道维新集团来上海了，对吗？今天晚上很特别，掌声给到毅力区。那没上班说好的。Yes, ma, yes, yes, 你的枪法确实麻，没得嘞，技能掏空办法，办法没得嘞，感受哈，感受感受河南和酒和过辣，工会发财一口气都能够送你得回家。来 ，Action， 枪法不空，送我，你多 VIP 偷偷快，呼叫队友求救，上路的路上脏脏，不严查就上当，千万别皮个框框，要装不如和我钢枪，压力怪都。
The relationship between brothers is complicated. It's funny. I got Jason into gaming, and now in Valorant, I feel like I'm chasing him. No matter the outcome, I'm proud that we are both here together.